Yellow Fox. 小恐龙朋友们，十三雨中作乐。我喜欢雨。乐乐说。好凉快啊。乐乐在雨中跳起了舞。接着他发现了一个大水坑。哗啦，乐乐跺了一下脚，水花四溅。莎莎和图图过来了。哦，是水坑。莎莎说。扑通，水花溅到了图图的身上。图图大笑。图图把尾巴晃到一个泥坑里，哗啦，泥溅到了莎莎和乐乐的身上。乐乐和莎莎大笑。多多过来了。多多，和我们一起玩吧。图图说。多多抱住他的包。我不要。很好玩的。莎莎说。多多摇了摇头。我不想弄得满身是泥。就在这时，一道闪电闪过，咔嚓，雨下得更大了。多多四处看了看，他看到一个山洞。快，多多说，我们进洞里吧。大家跑向山洞。乐乐说。小恐龙朋友们，十四，山洞。乐乐四处看了看，大家在山洞里。他看到了一些小坑。乐乐仔细看着其中一个小坑。油漆，他说。我看到了红色油漆。多多仔细看着另一个小坑。我看到了绿色油漆，他说。哇，莎莎说。每个坑里都是不同的颜色。这个山洞真奇怪。图图说。我们画画吧。莎莎说。莎莎选了蓝色油漆，她在墙上画了些花。多多画了她的包。看起来真棒，他说。乐乐画了一只大霸王龙，它有锋利的牙齿。哇，莎莎说。让我看看，图图说。他跑向乐乐和莎莎，他晃着他的尾巴。图图，乐乐大喊道，小心那个坑。哗啦，油漆四溅。
兔兔说。小恐龙朋友们，十五，油漆大战。图图，多多大喊道：“你毁了我们的画！”图图低下了头，对不起，他说。莎莎笑着拍了拍图图，别担心，现在我的画变得更好看了。真的吗？图图问。是啊，莎莎说。多多皱起了眉头，现在我的画看上去很糟糕，本来我的画是最好看的。我们的画也很好看的，乐乐说。我的更好看，多多说。好看得多。最后乐乐生气了，他深深地、深深地吸了一口气。哦！山洞颤动了，油漆溅到了多多和图图的身上。多多把油漆扔了过去，油漆没有打中乐乐。图图小心！莎莎说。图图晃动它的尾巴，啪嗒！图图，乐乐大喊道：“你把油漆溅到我身上了！”乐乐、图图、多多开始互相扔油漆。莎莎举起她的双手：“大家都停下！”小恐龙朋友们。十六，一幅画。有些油漆打中了莎莎，啪嗒，她擦了一下脸。接着莎莎摇起油漆，她把油漆扔向了她的朋友们。乐乐说：“你没打中我。”多多大笑：“但是你打中我了。”图图大笑：“试着打我呀！”大家都向图图扔油漆，图图又是躲又是逃。这真好玩，乐乐说。很快大家都累了，我们一起画画吧，莎莎说。好主意，多多说。朋友们画了又画，墙上画满了画。嘿嘿，图图笑着说道：“这是我们，我们的画看着真棒。”莎莎说：“但是我们很脏。”多多说：“怎样才能变干净呢？”乐乐听到山洞外的雨滴声，他笑了：“我们出去玩吧。”乐乐说。雨水会把油漆冲走的。